家人们，老话说得好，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。今天我在我家猫身上真切感受到了。从小呢，金铲铲呢就跟爸爸蛋炒饭关系比较亲，性格啊、颜值方面呀会有几分相似。但是我万万没想到，他们爷俩喜欢的色系竟然都是同款的。前脚呢有蛋炒饭喜欢小笼包被拒，导致恋爱脑3进医院；后脚呢就有金铲铲对他自己的亲哥哥金蝈蝈情有独钟。烦死了！我这一看，我们家的基因这么独特，属实是没有啥保留的必要，所以我们家的拆弹小分队就地成立。